提起到根本上是自尊文殊师利，一生妙吉祥菩萨，开启众生智慧。所以菩提心有这样功德，所以我们好好的修学这菩提心。也就是为什么日系菩萨说修行不如修心。你去修那个外表，可能会成就阿罗汉果，你不如修那个里面的菩提心。即使堕入地狱，还是会成佛。那弥勒菩萨说，什么样的罪业会让菩萨堕入地狱呢？只有犯菩提心这一条，违反菩提心这一条，其他的罪业会能让菩萨堕入地狱。所以杀生呢，杀人是不是有很大罪业？可是佛的传记，佛的本身传里面呢，佛说啊，他杀了500个强盗，救了很多人。结果他因为这个功德啊，比弥勒菩萨提早好几百劫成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在做那杀生的时候呢，他是在修心。你不杀生，是在修行。但是为了利益众生而放弃那个修行，去修那个菩提心，反而成就更大。所以很多的时候啊，不是看外表，是看他们的内在是什么。相学人相学里面呢，有讲10浊1清。有一个相师啊，他相术非常高明，他像个高官，觉得他没有任何一个贵的地方，就是长得很丑，行为举止啊吊儿郎当，讲话呢轻浮，眼睛都飘来飘去的。这样的人没有贵相，为什么他可以做到那么高的官？他就去拜访那个高官。他官也很开心，就让他去观察他到底是有什么地方贵在哪里，贵人嘛贵在哪里？他观察好久，观察不出来，从动态、静态都观察不到任何贵的地方，不知所以然。后来经过很久以后，还是不知道，后来放弃了，不观察了。后来大概几年之后，他遇到了高官贵人，然后无意中啊，刚好听到。他在拜佛，然后他说啊，他要救度一切众生，他尽他能力帮助一切众生，脱离苦难。他说啊，那我知道了，那个相师啊，他说我知道你贵在你的心，10浊1清，全部都看起来很糟糕，但是你高贵在那个心，因为那个心的力量，所以让你做到高官，变成贵人。叫10浊1清，又有一种人叫做10清1浊，他看起来很高贵，32相80种好，非常的贵气，但是呢，他就是命很贫贱。大家都不理他，六亲无靠，有这种。10清1浊，10清1浊啊，也是可能是浊在心里。所以像你们讲，相人的时候啊，有听过一句话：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人不可貌相，不要看到外表啊，怎样就妄下判断，没有那么简单。相人不如相身，听生意可以去相他的命，
听他声音。那向身不如向心，所以高阶的像素啊，你不用看到他的人，肯定只要打一通电话，听到他的声音，大家就知道这个人怎么样了。高阶的，再更高阶的就像他的心，知道他的心态，那就知道这个人是贵还是贱。那为什么叫瑜伽行呢？因为在修行的时候呢，外面的摆现出来的行为呢，没有一定。所以叫瑜伽行。那这个瑜伽行有3个阶段，弥勒菩萨在《大乘庄严经论》里面呢，《大乘庄严经论》的梵语叫做马哈亚那苏达阿朗嘎拉，《大乘庄严经论》马哈亚那大圣，摩哈大，亚那圣，苏达是经藏，佛经的经，阿朗嘎拉是言装饰品的意思。庄严，大圣庄严经，是那个无著菩萨，去多帅天听弥勒菩萨说法，请下来的法。马哈苏达阿朗嘎，它里面说啊，修瑜伽行者，刚刚讲修菩提心的人啊，有3个阶段：初阶、中阶、高阶3种。初阶凡夫俗子，没有神通。所以所做出来的啊就不一定了，但是他的心中是希望能够利益到众生，但是能不能真的实质上的利益到众生不一定。中阶就是凡夫修到有神通，那就好一点，但是比他更厉害的十地菩萨他没有办法，这叫中阶。那高阶十地以上菩萨。初地没办法度2地，2地没办法度3地。初地菩萨遇到十地菩萨就没办法了。那十地菩萨遇到佛的时候也是没有办法。所以分为3个阶段。所以高阶，如果真正来讲的话，凡夫俗子修到有神通也算初阶而已。那中阶应该十地菩萨，从初地到第10地菩萨，第10地法云地，初地欢喜地。然后十地菩萨算中阶，那高阶是佛，诸佛如来才是高阶。3个阶段，那运用在什么地方呢？菩提心运用在什么地方呢？所以菩萨修瑜伽行的时候是运用利益众生，运用在4种地方，叫四摄法：布施、爱语、同事、力行。四摄法。你要对一个人啊，先要布施，对他好一点，然后你对他好一点，他就感动一点。你跟他讲好听的话，这叫爱语，然后慢慢他就肯听你的劝导，慢慢的来修行。然后力行，就是跟他讲怎样来修行。同事。就是跟他一起做，看到你怎么修，跟着一起修。这个四摄法，摄是给摄持众生，摄受众生。所以菩提心主要是什么呢？主要是让自己开智慧，然后智慧开得越大，度的众生越多，然后尽量来度众生。所以问释利菩萨的戒，最重要一条，也是仅有一条，就是菩提心戒。菩提心戒好的熟，那个就是瑜伽行。有的菩萨会觉得说，我很有菩提心，我很有菩提心，
那当你觉得很有菩提心，你要怎么观察自己有没有菩提心呢？你在快乐的时候，你为了开心，还是感觉不快乐？人家快乐是如法的，啊，没有罪恶的，啊，善良那种快乐，你会起嗔恨心吗？你会起嗔恨心，表示你菩提心还没发出来。菩提心跟它相反的是什么？嗔恨。功德最大的是什么？菩提心。罪恶最大是什么？嗔恨心。所以火烧功德指的是什么？什么功德都烧，连菩提心功一起烧，烧到一无所有，直接下地狱。这让要观察自己，人家快乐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不快乐的？那你就要想一想自己有没有发出菩提心的更前阶，叫做四无量心。四无量心还不算是菩提心哦，愿一切众生具足乐极乐因，愿一切众生离苦即苦，这个还不算是菩提心。菩提心要叫那个愿成就无上的智慧，这才叫菩提心。要两个都具足，为利众生跟愿成佛两个都要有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呢？看到人家快乐的时候，你要假装快乐，我很快乐，我真的很快乐，就是练习笑，看着镜子笑，然后想一想，哦，你不高兴在哪里？想到那个为什么那么快乐，让你很不爽，然后你就要想，我很爽，我很快乐，我很快乐，我很快乐，这样自己告诉自己，然后不断的修，修到最后呢，你就真的快乐起来。就会弄假成真啦、这个你百不爱他，你学习去爱他，然后不断的这样久而久之，那真的就爱他了。你为什么会恨他呢？你为什么不爽呢？因为你不爱他。那个人快乐的时候，为什么你不开心？因为你不爱那个人。他可能以前揍过你，那现在看到他得意了，就不快乐了，怕你不快乐了，想要整他一顿。都整不到他，没想到他还越来越怪我，看不下去，这就是没有菩提心了。所以嫉妒心啊，属于嗔恨心的同类分。有嫉妒心，有嗔恨心啊，不容易修菩提心。所以你有嫉妒心、有嗔恨心的时候啊，只要针对自己的缺点，好像自己假装去爱他。假装高兴，假装为了快乐，虽然心中在捶胸、中瘾呢，但是你要告诉我真的很快乐，我真的很快乐。过那瘾呢，要告诉自己我真的很快乐，我为他开心，他真的很好。啊，看到人家笑嘻嘻的，去恭喜他，从内心去尽量学习祝福他，去外面走一走，散散心，因为你们不快乐嘛，就去散散心。然后散散起来心情比较好，都想我真的为他开心，为他高兴，这样不断去修炼，慢慢你就心就开朗起来，最后就真的祝福他了。那从祝福开始呢，慢慢就不会再跟他计较过去的那些的冤仇、恩怨情仇啊，就会一笑置之。这瑜伽行，修行的时候啊，就是在富贵当中，在贫贱当中，在很可笑的当中，在被人家攻击当中，在被人家责骂当中，你看看你那个菩提心啊，是不是能够把持得住？所以修瑜伽行的第一个阶段呢是什么呢？世间八风吹不动。世间八法吹不动，世间八风，人家骂你、赞叹你，你都可以继续修菩提心，如如不动。那个啊，就是你开始进入在修行了，真正的修行了。骂你你也修，赞叹你你也修，不理你你也修，理你你也修，打你你也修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是开始在修行了。所以修行有时候呢，你就
外面去走一走，然后走的时候呢，看到人家怎么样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心如不动，继续修这个菩提心，那你就成功了，可以再修瑜伽，你就是一个瑜伽行者了。那如果是华严三昧的话，在这当中啊，化成智慧本尊，然后看看各种状况当中，像我刚刚讲的那个自由落体呀，这样降下来中很恐怖的时候，听说美国更恐怖，40层楼高，然后几秒钟就降不下来了，4秒钟，40层楼高，4秒钟就给降到地上来。然后这当中4秒钟你在练习，看能不能不动，现出本尊的智慧光明。那个云霄飞车这样子转来转去的时候啊，可能记得住智慧光明、菩提心、智慧光明。人家突然间打你一巴掌的时候啊，看看你有没有记得住智慧光明、菩提心。然后这个就是修什么世间八风吹不动。祝大家能够成为瑜伽行者，成为一尊佛菩萨。那今天讲到这里，有没有问题的？所以修菩提心呢，这个罪恶啊，再怎么多啊，就像一条轮船，几万吨，对吧？几万吨还几百万吨，几万公吨的那个重量，在大海上可以漂浮起来，载很多人。有没有任何问题的？有没有问题的？修菩提心有2种，一个是发这个愿，威力正认成佛；另外一个就是内观，智慧本尊，智慧光明，不要人我相。为什么呢？这个人我啊，是承认贪嗔痴的根本。嗔嗔心从哪里来？从这个人我开始。太过自我的时候呢，就会觉得好的感觉、不好的感觉，贪嗔痴全部出来了。所以先放下自我，练习智慧光明。不安的时候修智慧光明，快乐的时候修智慧光明。我们做回向，以此功德愿众生，圆满不畏恶之良，福德智慧所生起，各种微妙愿获得，长寿百岁得见百尊佛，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，无上大圣决定处理中，愿此祥瑞令今皆吉祥。一起到根本上师，深妙吉祥菩萨，一家子文殊海会，真的深妙吉祥。